如果它有音效，那就更好了。继虚拟哥莫拉后，奇妙积木金古桥也来了。拼装步骤和零件数量都不多，也给到了一张背景板，同时还有2组发光元件，总耗时30分钟都不到，6岁小朋友就能轻松搞定。除了拼装难度低是它这款模型的特点以外，细腻的玉涂装和不太明显的水口也是它的加分项。胸部有一定的前后左右空间，配合腰部的左右旋转，可以让它摆出接近90度的转身。大臂平台90度，但向上会受到干涉。肱二头肌可以旋转，曲肘幅度90。手腕球关，但手指不可动。大腿虽然有一定的拉伸，但平台依然会受到限制，主要受它的裙甲所致。屈膝幅度也是90。好在膝盖有做防穿帮的设计。脚腕同样是球关，可动范围没有哥莫拉的强。由于大腿受限，大幅度的下半身动作很难摆出来。摇晃发光灯组能点亮胸灯和头灯，相信改造党们应该有想法了吧？而我最喜欢的居然是这把武器，你们看。没想到在没轴承的情况下，它的转速居然可以这么快，完全就是个解压神器啊！总结，这只金古桥涂装细腻，拼装简单，改造空间大。唯一让我遗憾的就是奇妙积木本身是有发声元件制作功底的，但是却没有植入到这款金古桥当中。你们觉得呢？